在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巴切雷特访问中国和东突厥散前夕，活跃在土耳其的东突厥散集中营受害者论坛在伊斯坦布尔召开新闻发布会，介绍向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办公室和相关联合机构提交的申请和法律程序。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米歇尔·巴切雷特本月将访问中国和东突厥斯坦。5月10日星期二，在伊斯坦布尔在敦波尔努文化中心举行的新闻发布会上，律师古尔旦·宋艾兹女士和集中营受害者的亲属简要介绍了向联合国提出的要求和法律程序。哈萨克斯坦总统托卡耶夫10日抵达安卡拉，开始对土耳其进行为期2天的正式访问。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当天在安卡拉与到访的哈萨克斯坦总统托卡耶夫就双边关系和地区局势等问题举行会谈。据报道，土耳其与哈萨克斯坦签署了15项协议。埃尔多安表示，土耳其和哈萨克斯坦力争早日实现双边贸易额100亿美元的目标。上海封城以来，各种乱象频曝光，当局极端管控，当地民众苦不堪言，民怨四起。在上海，一名妇女被警方拖入隔离区的视频在互联网上疯传。视频显示，该女子的孩子试图从警方手中救出她的母亲，但无济于事。日前，一篇题为《被赶走前，她在红色电话亭住了1个月》的文章披露了上海的惨况。土耳其内政部长苏莱曼索伊鲁在安卡拉举行的新的电子护照、电子蓝卡和电子驾照推广会议上表示，6787维吾尔人成为土耳其公民。他说，一些维吾尔突厥人没有居留证，一些不是土耳其公民，现在都具有土耳其无期限居留证。到目前为止，6787名维吾尔突厥人成为土耳其公民，其中2000人的公民身份手续仍在继续。他还表示，101995麦斯赫特土耳其人也成为土耳其公民。索伊鲁部长还宣布，获得土耳其共和国公民身份的叙利亚人数为20.950万人。希腊总理克里亚克斯·米索塔克斯在访问阿拉伯联合酋长国期间，决定在两国之间设立一个40亿欧元的联合投资基金。王储谢赫穆罕默德本扎叶德·阿勒纳哈扬和米索塔克斯在会晤期间签署了9项协议，主要涉及能源、技术和健康领域。立陶宛国会全票通过决议，将俄罗斯定义为恐怖主义国家，认定俄罗斯在乌克兰的行为是种族灭绝。2022年欧亚国际空间技术大会在乌兹别克斯坦首都塔什干召开，来自近30个国家的200多名专家和官员出席了由乌兹别克斯坦空间研究组织、乌兹别克宇宙组织的会议。